明星们横店雪景上班图来了，超级有氛围感呀，期待这场雪拍出来的所有古装剧了。肖战一身黑色的穿搭包裹超级严实，出门便快步向前走。徐凯披着黑色的浴袍外套，戴着拍戏用到的假发套，手放在胸前，真的太帅气了。白鹿常年住在横店，精致的发型点缀着蝴蝶配饰，鹅黄色的毛衣外套和雪天真的太配了。段维还是酷飒满分，高大的身材，穿黑色亮面的厚外套，戴着黑色的帽子。宋帅熙戴着毛茸茸的雪地帽子，仿佛一只大型的哈士奇犬，飘雪的自拍照氛围感满满。程磊一身黑色棉服，保暖满分，拿起照相机拍雪景，帅哥配美景。田嘉瑞还戴着头套，白色的外套，抓起一大块雪球玩，真的好可爱。敖瑞鹏穿着驼色的棉服，仔细收着粉丝递来的信，真的太感动了。毕雯君也是一身黑色穿搭，戴着黑色